辟谷后会出现暴饮暴食吗？如果你的辟谷功课没有做好，辟谷后有可能会出现暴饮暴食。辟谷的过程就会显得很勉强，不是自然发生的，而是勉强为之的辟谷。哪里有压迫，哪里就会有反抗。过于压抑自己的食欲，结束后出现的反弹会造成暴饮暴食。所以我们强调，有心做功课，无心求成功，别追求急于进入辟谷状态，急于求成往往是欲速则不达。